鞭炮来袭，战役打响。我去，第一个直接来了3个020窜天猴啊！一会儿咱们直接放3个，咱们再来一波，转起来。第二个来了一个什么战神2代啊，可以，咱们最后再来一次，转。我去，最后来了一个小鞭炮，还不错。咱们直接开始燃放，先来点万箭齐发。哇哦，漂亮！然后直接放一盘小鞭炮，加这个战神2代，看一下一会儿能不能给它点着。来，咱们直接点火。好像没着呀，还得给它加把劲儿。我去，太猛了！